欢迎收看3分钟系列平面的教学，我是大大，不要废话，马上学会 ，Let's go！ 跟蔡哥一起在听演唱会。今天呢，就是要来教大家综艺字体的效果。首先，我们先分析一下它字体是怎么制作的。看起来它有2层字体叠在一起。第2层的话，它有用到2个效果。第一个效果是放大，第二个效果是变更它的透明度。那我们这边就来试看看。我找了一个素材，它没有字幕，所以我把它增加这个字幕。你又不是五月天，你又不是五月天。好，那字幕我已经打好了，点上去。我们来试看看刚刚的效果。首先呢，刚刚有讲到它是有2层字体，再复制1层字幕的话，就是 Alt 键按着，然后滑鼠左键拖曳往上，这样会增加第2个字幕，它这边就会有2层。刚刚那个效果就是第2层放大的效果跟透明度。你又不是五月天，我们要将它的锚点放在中间。锚点的话，注意看这里是个框框的这个，点下去，锚点就会跑出来。这一个锚点，然后我们要先拉到这一个字体的中间，要拉到中间，放大的话，它才会由正中间放大。好，拉完之后呢，缩放增加，缩放先拉到前面，缩放增加关键帧，然后我们稍微拖动一下。原本100的话，我增加130好了，差不多。那再来就是还有另外一个效果是透明度。这里有100%变到0，看一下感觉如何？你又不是五月天，这样就是蛮像的。跟蔡哥一起在听。那它因为跑很慢的话，我这边比较快，是因为这里的间距的关系。你要它跑慢一点，出来慢一点，时间拉长，整个时间拉长，它速度就会变慢。你又不是五月天，看你的效果要怎么做，有些可能快闪出来，有些慢慢出来，这里都可以调整。跟蔡哥动一声，那我也好加音效过来。这样就完美的完成了。以上就是今天的综艺字体效果。我的朋友们，你学会了吗？有学会的朋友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以及开启小铃铛。有你们的支持，是我制作影片最大的动力。再会啦，拜拜。